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言。今仔日要甲大家绍介的俗言是台湾海峡无坎挂。这句话是针对某一种心态的人出现的，亲像有的人生活伫台湾好好的，过真舒适，却毋管安怎拢看台湾无。这种人一般来讲拢是大中华主义者。看袂起台湾的本土文化甲语言，敢若想要甲台湾变做甲中国同款，甚至变做中国的一部分。所以，若是去拄着即款台湾行行歹、中国世界赞的人，就会当甲伊讲即句：台湾海峡无坎挂。若是遐尼爱中国，会当家己收水转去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